被短裙拿捏的女星到底有多尴尬？你看唐嫣碰上那种矮到离谱的杀伐，身穿短裙的她只能把腿拧成麻花似的紧紧并拢，一点缝都不敢露，生怕被镜头拍到走光。刘浩存在活动上不小心碰到裙摆，瞬间慌了神，手忙脚乱的整理，还好穿了安全裤才没出岔子。李沁穿短裙上台阶更是全程被封印，手就没离开过裙摆。刘诗诗落座时双腿并拢得严严实实，想挪动也是两条腿一起动。秦岚看见高脚凳直接不敢坐，等助理递上外套遮挡才敢落座。关晓彤坐下去就死死按住裙边，连脚都不敢放松，绷得直直的。赵露思穿短裙唱歌时，突然一阵大风刮来，裙摆直接飞起，幸亏里面还穿了一件底裤。最尴尬的是叶舒华，跳舞太投入，完全忘了自己穿的是短裙，一下子趴倒在舞台上。多亏旁边的宋雨琦反应快，冲过来帮她按住裙边。